我是小雨，欢迎来到缤纷娱乐秀，很高兴能够在这里和大家见面。我们会每天准时的给各位带来最新的娱乐资讯。缤纷娱乐现在开秀，欲加之罪，何患无辞。最近上网浏览一些网页，发现黑战战的帖子有所下降了那么一点点，至少呢推送的少了一点了。但是黑衣博的帖子突然变多了，这是为啥呢？可能呢肖战已经是血无可解，黑无可黑了吧。鉴于战战和衣博都是现在大火的人物，于是黑子们就开始了慢慢把矛头对准了衣博，有说他不敬业的，有说他没有主持人证的，还有的说他在天天向上里边不讲话的，有说他有嘉宾来的时候呢不提前查资料准备的，还有说他隐瞒恋情的等等，还没有例举完呢。总之呢就是很多，我用一句常用的话来总结一下吧，就是欲加之罪，何患无辞，要你有罪我就有词。虽然我粉的是肖战，但是呢我也挺欣赏一博的，总之觉得两个人都挺好的吧。所以呢我觉得这样的去尬黑完一个之后，然后又去尬黑另外一个，黑子们的生活态度啊真的是很丧了，像个跳梁小丑一样，默默付出怎么就成了不敬业了呢？首先说一下一博的这个敬业问题吧，说王一博不敬业相当不对，天天向上不需要他去共场，有哥哥们，他也不必为了出彩特意去表现自己。王一博对自己该完成的工作从来都很敬业，合作的人呢、从来都没有人说过他不敬业。这就是街舞半夜一点的时候粉丝就可以走了，他自己呢还要去接受采访到凌晨四点，天亮了还要去录天天向上，但是他一直都状态很好，没有说过不耐烦，对于选手都会很认真的看，点评呢也特别的到位。还有一博呢只要有时间，无论是累不累，天天向上的录制他都不会缺席，即使会有缺席那不是在赶通告就是在拍戏，之前生病了躲在角落里边吃药还是没有离开录制，在台上与嘉宾跳舞膝盖受伤了依然只是在一边默默的止血，丝毫没有说啊下台去擦点药休息一下的意思，这是敬业。他会在台上整理果皮，收拾倒了的果汁，这是素养。况且呢一博主要负责的是才艺与嘉宾互动，那他本来也说过他不善交际，怎么就成了你们说的不敬业了呢？每个人的作用都不一样，一博在天天有自己的定位，他一直都把握准确，从无越剧。所以不要怀疑一博的敬业程度和业务能力，如果说节目组介意这一点的话，那么我们就不会有机会看到一博的镜头了，早就被剪辑了。其他人呢咱们就别操这个没用的心吧。再来说说他不讲话的问题，每个人的作用都不一样，他在台上呢本来就是负责才艺表演的，其实一宝在天天向上的定位呢应该是舞蹈担当，台本上的话本来就是比较少的，之前的每一期天天都有他的开场舞，那才是粉丝们最喜欢的那一部分，可惜啊后来基本就没有了。有一次郭德纲来的那一次啊，有一博读到说粉丝的一封吐槽信，说一博是站在台上面听节目话少，一博呢也有解释说每个主持人的风格不一样，扮演的角色也不一样，舞跳了帅扮了话也说，那其他主持人都干嘛去啊，台上是需要他一枝独秀的吗？到时候呀黑粉们又要瞎逼逼了，说他抢别人的话说，话多不尊重前辈，总之呢什么都有黑粉们的说的。其实啊导演组都是火眼金睛，很清楚每个人在台上应该是哪个节点的担当，别人未知全貌还是不予置评吧。我们呢只要看到一博在台上那就好了呀。看到陈情令的小伙伴估计现在和小编一样，对剧中王一博饰演的蓝忘机非常的喜欢，肤色白皙美如冠玉，为人正直内敛，严于律己，高冷帅气，寡言少语，又有点傲娇。不过现实中的王一博确实是一个很阳光活泼的一个人，有着超高的颜值和精湛的舞技，人气居高不下，被称作是当红的炸子鸡，性格呀更是耿直幽默好动。王一博是个多才多艺的人，除了演戏之外其实呢他有着五重身份，今天我们就来看看王一博都有着怎样的身份吧。第一个身份自然就是演员了，除了出演《陈情令》，其实啊，一博还先后出演过不少的影视剧，像《陪你到世界之巅》《人间至味是清欢》《青春最好时》等等，王一博在剧中都有着不错的表现。除了演员，第二个身份呢就是歌手了。由 NIQ 组合出道的王一博虽然是团队当中最小的成员，但是却非常的有潜力，在组合当中还是相当的出色的。虽然刚出道的时候人气没有现在的这么高，不过呢，王一博的歌声还是很好。
好听的，得到过不少的音乐大奖呢。前两个估计大多数人都知道，王一博的第三个身份就是舞者了。他不仅仅是歌唱的好听，舞蹈也是一级棒的，尤其是他的身材优势，让他跳起舞来超帅超有型的，有着与生俱来的舞蹈天赋，堪称是舞台王者。第四个身份就是主持人了。除了唱歌跳舞，在2016年的时候，王一博加入了《天天向上》节目的主持，成为了天天兄弟新阵容当中的一员。舞台上很有感染力的王一博，穿着西装拿着画本主持节目的样子也是帅呆了，仅仅站在那里都是一道亮丽的风景线。第五重身份呢，就是赛车手，也是他的最爱。王一博被问到最爱的是什么东西，他的回答无疑就是他的摩托车了。在摩托车赛车领域混得最风生水起的明星，估计就是王一博了。王一博在2016年被安利入了摩托车的坑，2017年的时候就考到了摩托车的驾照，最近更是成为了知名车队的签约车手。王一博5月份还参加了人生第一次职业赛，虽然结果未尽人意，但是仅用了3年就能够把爱好发展到这样的高度，王一博值得一生 respect。 由此可见王一博对于赛车的热爱了，能够真正的将喜爱做到极致，王一博真的是粉丝们的大骄傲呀。这样多才多艺的他，怪不得让这么多的粉丝们喜欢呢。吃瓜不停，娱乐不断，感谢大家关注缤纷娱乐秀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频道，那么请给出您宝贵的赞，并且记得订阅我们的同时，不要忘记了点亮订阅右边的小铃铛，这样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频道内容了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，拜拜。